准备出发，请行驶到出口。别，现在是火仙妹给你导航，走，我带你吃鸡。不对，带你出发。首先我们开上恒生大桥，然后直走到白沙渡，往南向方向这边直走，到这个新村路口往左拐。我们上坡路边有个米市村路牌，然后直上坡后往下100米左右左拐。到这个路口时候直走，不要上坡。到这个三岔路口时往左拐，上坡直走，到达我们的目的地。